多云偶阵雨，天气变幻莫测。如果你一不小心，就很容易变成落汤鸡。聪明敏锐的你，要跟朋友出去的时候，你看到天上，哎呀，看起来怎么黑黑阴阴的？这时候你就要跟你的朋友说这句话，听清楚喽。有阴有阴，行拍袂落雨。有阴有阴，行拍袂落雨。有阴有阴，行拍袂落雨。天空阴阴黑黑的，恐怕要下雨了，该怎么办呢？嘿嘿，当然是要带这个喽，雨伞，这样就不会淋成落汤鸡了。那现在我们就赶快去看看这一句话要怎么用，走。有阴有阴，行拍袂落雨。12点了。对啊。哦，难怪我的肚子饿得咕噜咕噜的叫哎。那你要去吃什么啊？随便啊，都好啊。可是外面看起来黑黑的，好像快下雨了。是吗？看看。哦，运动多，云很多，看起来有阴有阴，讲怕会落雨，看起来阴阴的，恐怕会下雨哦。可是刚刚太阳明明很大，怎么突然就变天了？那你有没有带杂雨伞啊？杂雨伞？没有哎。没有，那只好打电话叫便当，不然会淋成落汤鸡啦。啊，那下午露营怎么办？那就只好穿睡衣、穿雨衣。哈，穿睡衣、雨衣，这样很丑，你开玩笑的吧？我不要。不然怎么办？快，打电话叫便当啦！复习时间，云很多，运动多，运动多，天气阴阴的，有阴有阴，有阴有阴，恐怕要下雨。行怕会落雨，行怕会落雨。伞，杂的，雨衣，睡衣。行真耶客家 V&B， 本人客家中考雷講客家吧。